拿草莓还换不换？行，可以换。给我拿一个。行，看这个，有大的，好，那我这袋，我给你扣。那鸭子吃的怎么样？挺好，老好吃了。没有了，鸭子没有，就剩这一个。这鱼什么弄的？钓的，今天刚钓的。卖吗？这是什么鱼？黑鱼？卖我一条。不是鲶鱼，这鲶鱼，不卖，只换。我拿个东西。鲶鱼是什么？你给他换了？完了，一条。行，来，我再换一条。换鸭子。行，拿着。你让我把鸭子给换我。别抢，那人家一个一个来，你别抢了。咱姐拿草莓都给换了，这条是吧？行，咱们先来后到。你先拿过去换，等会儿。不是姐，等会儿，你先别着急，您这大哥已经先换了，咱们先来后到，下次好不好？没有了，就剩一个，这大哥要说这个。你拿什么换大哥？你要什么吗？我想弄点吃的，换点吃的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大哥。没事，我给你个袋，弄个袋给你。不用，我去这屋里拿过去。哎，行，那进。来，大哥先去先买一个。我也天天教育我，因为就是这个东西。这是鲶鱼。这个下次再来，我拿个烤鸡给你装吧。行，没问题。